大家好，我是王医生。睡醒了吗？你看我呢，我也睡醒了，也没睡醒。这不是在苏州开会吗？跟我住一屋呢，伙计打了一晚上呼噜，哎呀，声音特别大，而且打一会儿，甚至有十几秒都没响动了。我以为不打了，我准备睡觉了，然后又嗷一下，哎呀，感觉就要憋住了。哎呀，刚才叫我说，咱们去吃早点去啊！我说，你先去吧，我再等会儿啊，我就再躺一会儿。说起这个打呼噜呢，其实打呼噜并不是睡得香啊，尤其是那些严重的打呼噜啊，就是像这哥们儿一样，就连续好几秒钟，甚至十几秒、几十秒钟都没呼吸呢，突然又来一下，啊，停顿了啊，过一会儿又来一下，这种有可能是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啊，这个问题是需要去看的，因为它会引起很多问题。这个严重打鼾，就是这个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的人啊，高血压的发病率是45%。有一种继发性高血压，就叫严重打鼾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引起的这种高血压。那么由于这个缺氧呢，血管内皮就损伤脂质物质也就是我们老百姓说的血管垃圾，也会在血管内皮堆积。学者认为，打鼾会引起这个慢性的间歇性缺氧刺激，它本身就是缺氧，对吧？导致胰岛素抵抗，增加血管糖异生，导致血脂升高。你想，血压高了，血脂高了，产生的血管垃圾就会多了，进而血管内壁堆积更多的垃圾，引起斑块，引起狭窄，引起心绞痛引起缺血，引发各种心脑血管疾病。有4类人可能更容易发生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第一类就是白天总觉得困乏，总觉得睡不够乏力没劲或者失眠。第二类呢，就是半夜睡着了，突然憋气，气不够用，憋醒从睡眠中憋醒。第三类就像这哥们儿，同寝室的、同宿舍的人告诉他你这睡着了，声音鼾声那么大，而且这个一次打鼾和一次打鼾时间间隔那么长这个都需要去查一查。第四类呢，就是已经有明确的高血压的或者高脂血症的这些人也应该去看看自己有没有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因为它是一个恶性循环。如果去做了检查，发现你的打鼾不是睡得香，就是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第一就是应该什么？控制体重，控制体重是缓解打鼾的基础。第二就是戒烟戒酒尽量不要用那些镇静睡眠的一些药物。第三就是尽量侧着睡，侧着睡可能有利于改善这个打鼾。第四呢，就是白天别太累了白天别睡得太多了，要保证晚上的睡眠。第五呢最终这些方法没有解决，就只能去看医生了。走吧，吃早点，吃完早点还开会呢。